去了。关你何事？念在我们幼时情谊，你以前做的事情我不与你计较。若你再想耍什么花招，我定不会放过你。我父亲被你们武家害得惨死，这笔账我才要与你好好计较。你胡言乱语！不好，我鱼符呢？难道是我不小心掉在那里了？此时淑锦殿上下定然戒严，若回去，便等于自投罗网。不论鱼符是否被他们发现，今日我都不能去找。乌元璋，我死得好惨啊！乌元璋，我是不会让你好过的。赵儿，来碗桂花羹吧。陷入彷徨无助的你，一遍一遍地问自己，究竟如何才可以活下去？武才人，淑妃有急事召你前去。知道了，孟姑姑，我梳洗一下，马上就来。主子，赵儿，来。你看着眼前慈眉善目、对你一脸疼爱的杨淑妃，心中不免五味杂陈。你不断提醒着自己，站在你面前的是一具丝毫不在意血脉亲情的人面骸骨。昨日啊，姨母做了好喝的桂花羹，派下人去找你，可是怎么也找不着。赵儿做什么去了？昨日我睡得早，没听见有人传话。赵儿的进士鱼符呢？如果淑妃真的发现了鱼符，就不会这般试探我了。姨母，刘熙曾来找过我，我怀疑是被他偷了去。刘熙，之前在夜宴上，他那样拼了命的为韦贵妃辩驳，看来早已成为他的马前卒。请姨母救救赵儿，不然赵儿会像江残人那样惨死在韦贵妃手里。赵儿不必担心，有姨母在，你大可不必把刘熙放在眼里。来，快起来吧。孟静，上桂花羹。来，尝尝。愣着干嘛呀？可甜了。好喝吗？这副伪善的面孔曾带给我温暖，可是姨母，这天底下会演戏的不止你一个。魏王殿下真是好算计，殿下看似在帮太子，实则是在令太子一步步失去圣心。这宫中蠢钝自负之人太多，像你这般冰雪聪明，我很是喜欢。称心可是陛下要杀的人，你让我将他带入东宫，是想害死我吗？我怎么可能舍得你死呢？要不是我帮你清理宫里的尸体，
帮你收好你掉落的鱼符。你早就死了。本王说过，帮本王做事，定能护你周全。殿下这是趁人之危，将我收入麾下，却又不实情相告，实在是令人寒心。在这宫里，谁的话都不能相信，若是信了，就是亲手将刀子递到对方手中。就像杨淑妃虽然是你姨母，可你又能倚仗她几分？武才人，本王才是你的靠山。靠山，这才是我真正的靠山。这是魏王殿下给太子殿下请的伊人。才人请。我们是一条船上的人，如果东窗事发，谁都别想独善其身。看来本王真的没有看错你啊。看样子殿下早知道贴身之物在我这儿，为什么？这样一来，我们都有了软肋，盟友关系才是最紧密的。还不快来见过武才人？见过主子，见过武才人。他是殿下的人，殿下吩咐的，小的都已经做到了。大哥为了你，居然愿意放弃太子之位，真不愧是本王选中的人。谢主子夸赞，只是小人有一事不明，既然他已经愿意放弃太子之位，为何不顺水推舟，让其向陛下请旨？太子之位从来就没有放弃一说，本王要的是父皇亲手废了他。只是接下来对太子，小人又该如何做？武才人，你觉得呢？宫中波谲云诡，既然已经走到这一步，再多的顾虑也没有用，唯有先活下去，才有资格谈未来。元昭认为，此时我们唯一能做的，便是逼太子谋反。哦，说。就算陛下对太子有诸多不满，但只要太子不犯大错，陛下终究不会忍心废了他。唯有兵行险招，逼其造反，陛下才会彻底放弃他。可大哥性子一向温和，造反这种事，他可做不出来。再温和的人，也有放不下的事，而太子最放不下的，便是他的知己称心。太子与称心的身份天差地别，最不能为世人所容。如果说排除万难的唯一办法是拥有至高无上的权力，那么再温和如太子，也什么都做得出来。心狠手辣，玩弄人心，你果真和本王是一路人。臣心按武才人说的去做。主子，太子怎会为了小人行此忤逆之事？看来你是不忍了。若非主子出手，小人早已死了。称心曾立誓，余生这条命就是主子的，唯主子之命是从。天色已晚，元昭该告退了。我知道，我不该卷入皇权漩涡中，但是我想要的，只是活下去。再多等妾身有如此偏僻之处，是谁在啼哭？程老，自你玄武门被害，妾身忍辱数年，是否那个杀你的贼人？正好有波斯进贡的一对金丝舞鞋，赐给贤妃吧。你在黄泉路上，再多等妾身一会儿。殷贤妃的先父，竟然是李建成。昔日陛下为夺皇位，在玄武门亲手射杀了自己的兄长李建成。妾身为你报了仇，便来寻你了。他想杀陛下。
什么人？出来！见过贤妃。竟然是你，可惜了，你听到了不该听的，只能上路。贤妃，如今太平盛世，民生安定，贤妃还应想开些。这新入宫的才人，都这么有趣吗？你现在不是应该求着我放过你吗？贤妃数十年不忘先夫，如此情深意重之人，自然不会妄害他人性命。你是在嘲讽本宫吗？不过都不重要，为了成郎，为了本宫的大计，你必须死！你当真是为了先夫李建成？哼，你是什么东西？怎么会懂我和成郎之间的情谊？李世民待我再好又如何？他不过是个弑兄的小人，别再妄想拖延时间，没有人会来救你。你就是在自欺欺人！什么？你陪伴陛下10几年，若真想为先夫报仇，何必拖到现在？你胡说！我做这一切，人如投生，只是为了寻找时机，寻找合适的时机。所以你一边等待时机，一边享受了10几年的荣华富贵，如此自欺欺人，真是可怜又可笑。我不是贤妃，是不是等到陛下并天之时，你仍觉得时机未到？不要再说了，你给我闭嘴！当年李建成尸骨未寒，你就做了陛下的贤妃。现如今你吃穿用度，甚至你脚上这双鞋，哪一个不是来自你的杀父仇人？真是恬不知耻！我不穿了，我不穿了，不穿了！武才人，来人，给我抓住他！武才人，你去哪儿？见过武才人，你慌慌张张的，没事吧？再去那边看看，一定要抓住他！晋王殿下，嘘，一定要抓住他！是。走远了，我们出去吧。我来吧。走吧。殿下，他们走了。圣上交给殿下的事，若是太晚，怕是不妥吧？多谢殿下今日相救。守卫我会帮你引开，后宫之事我不便插手。你快去找你姨母吧。殿下不问我今日发生了什么吗？如果武才人想说，我自然愿意听。圣令在上，殿下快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晋王虽然帮我度过了眼前的危机，但贤妃绝不会善罢甘休，姨母会真心帮我。虽然姨母本性非善，但此等绝密之事，也唯有她和我休戚与共。姨母，姨母，姨母，昭儿有事要禀告姨母。昭儿，何事如此着急？姨母，事情就是如此。贤妃竟然有如此大逆不道的心思，只是她先夫死了这么多年，怎么至今都未有行动？
我还听贤妃喃喃自语时说，她近日常常梦到李建成，说让他快点下手。他此时前去祭拜，想必他是认定了先夫托梦。如此，倒也不奇怪。那贤妃心怀鬼胎，若是最近陛下召她前去侍寝，本宫绝不会给她机会伤害陛下的。姨母打算怎么做？我自有安排。赵儿也放心，姨母也不会给她机会伤害你的。望静，你亲自送赵儿回去。贤妃果然不会善罢甘休，看来利用杨淑妃才是生存之道，因为在她心中，有一人绝不容许受到伤害，那便是陛下。接下来的1个月里，杨淑妃时常带我同游皇宫花园，我心中明白，她的目的是在势力纷繁的宫中，向所有人明确自己对我的庇护。与此同时，我和魏王的计划也在逐渐施展，直至东宫发生惊变。父皇已经发现你在东宫，我现在就送你出长安。也许我与殿下的缘分终究是尽了。传陛下口谕，处死称心，一切既往不咎。殿下，切勿让陛下再失望。称心漂泊多年，遇到太多人，唯有殿下真心以待。这些日子能够陪在殿下身边，已是此生最好的时光。真心知足了。我这一生一直活在牢笼中，既然父皇逼我做出选择，那我便做出我的选择。逆子，逆子！贞观16年9月，太子李承乾谋反败露，李世民大怒，下令处死称心，关押东宫所有属臣，而太子则被软禁于东宫，听候发落。大哥已被软禁于东宫，废除太子之事，不日将会被提上议程。恭喜殿下得偿所愿。武才然，功不可没呀。元昭不敢居功，你我不过偶然同舟，今后恐并不同路。今日之后，你我便两清了。武元昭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赴殿下之约，风大雨急，殿下不必相送。夺嫡之争，凶险万分，绝不该越陷越深。只有及时抽身，才是唯一的选择。太好了，陈心，你还活着。你不应该来这里，这里太危险了。早办这样的事，父皇是不会放过我的。终究是我拖累了你，害你走向深渊。
殿下说错了，走向深渊的是殿下，不是我。一直未曾有机会告诉殿下，我是魏王的人。你说什么？这场造反便是魏王精心为太子殿下安排的棋局。我竟然在殿下心中有这般重要的地位，重要到连太子之位都能轻易放弃。殿下，这是做什么？我们的琴谱还差最后一条，我们一起把它破了。没这个必要。你说过谱好会亲自弹给我听的。你究竟有没有听我在说什么？我是魏王的人，殿下若向圣上表明这一切都是魏王的安排，圣上定能网开一面。不必了。殿下，魏王害你至此，你怎这般无动于衷？造反一事罪无可恕，加上攀咬自己的亲弟，那么这场棋局，四弟才能获得最后的胜利。他们在乎的太子之位，我何曾在乎过？原来这一切，到头来，都是四弟为我编织的一场美梦。身在帝王家，愿得一人心，是我奢求了。和殿下谱琴的日子，是称心最珍贵的时光。称心，这世上只有你能读懂我的情。称心一直伴殿下身侧。此生中许下这誓言，为君谱写岁岁年年。且听这一曲，人似一神仙，光临无散，泪落指尖。泪落指尖。殿下，如今太子已然被废，那个称心已经尽了他所有的作用，是否要去杀了他？不必。可在魏王眼中，他是称心的救命恩人，称心依旧是他的人。如果不处理得干净些，定会让魏王生疑。你以为四哥会留下他的性命吗？太尉乃国之栋梁，社稷之始，在如此多事之秋，太尉更要注重自己的身子。
这里没有外人，叫舅父就行。舅父，前太子若是能有你一半孝心，也不至于被废了。如今储君之位空悬，朝堂上人心惶惶，每日都有人向我探听陛下的心思呀。而陛下仍犹豫不决，这不到最后，谁都不知道结果怎么样。靖王，若是将这副重担落在你的肩上，你当如何呀？舅父，你别说笑，这岂是我该想的？父皇曾夸赞我性子恭谦温和，足以做个辅佐哥哥的臣子。只怕魏王不这么认为啊。四哥德才兼备，又精明能干，向来比我更有主意。有时候啊，想的越多，输得越惨。趁心今夜没有等到殿下，他传来密报，魏王果真准备动手了。知道了。殿下是否在路上遇到了什么事？遇到了更重要的事。殿下要去杀了他吗？你我不过偶然同舟，今后恐并不同路。今日之后，你我便两清了。他确实不该留。是，属下明白。等等。面具被你摘下的那一刻，我期待已久的向你复仇的第一步开始了。起身，你的琴音很好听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小人是卑贱之身，从来没有名字，记得太子殿下垂怜，求太子殿下赐名。名字是极重要的事，待我好好想想，可好？那时的我实在不解，随意赐给一个下人的名字罢了，不是这些天皇贵胄最擅长的事，何须如此神圣？小人谢过太子殿下。自那日后，太子将我留在东宫做乐师。太子殿下下朝回来了，让我为殿下抚琴吧。那日你在乐坊中，琴音虽艳丽，却掩不住曲调中的苍凉。你一定经历了很多不易吧？所以，愿你往后心愿皆所成，称心如意。称心这个名字，你可喜欢？心愿皆成，称心如意。称心谢过太子殿下。你笑了，你喜欢便好。太子殿下，若你知道我每一次想，皆是引你离深渊更近了一步，你还会希望我笑吗？这首曲子是广陵。那一日，我故意在你面前弹起广陵，这首曲子染着我满门的鲜血。太子殿下竟然知道这首曲子？多年前，我曾遍寻古曲。你可知，当年仅仅因为你一句喜欢，我满门皆忘。可惜，琴谱因年岁受损，后半却早已湮灭。如此好的琴谱，真是可惜了。是啊，这些年我一直想为他续写完整，却始终未能。
称心愿和太子殿下一起将此曲湮灭的后半句谱写完整。真的吗，称心？太好了！当年你轻飘飘的一句想收集古籍琴谱，致使鄂州太守为讨好太子，强取琴谱不得，将屠灭我满门，纵图毁尸灭迹。我设计杀了鄂州太守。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逃亡之计是晋王救我，报仇雪恨。太子殿下，你可知你的双手满是我至亲的鲜血？我的计划在顺利进行着，可他对我不仅不设防备，更是赤子之心。他几乎将他最柔软的地方轻易暴露给了我，我仿佛可以轻易送他入深渊。殿下今日宫中回来，便一直在这里出神。殿下怎么了？小时候，父皇和母后总是带着我和弟弟们，坐在太极宫的台阶上，看月亮，数星星。皇宫是我最温暖的家。可后来，亲兄弟为权位、为皇恩争斗不休，他们日日都盯着我的位置，撕扯着、算计着。皇宫是争斗场，是战场，却唯独不是我的家。我的这一生一直都活在牢笼中，直到那一日，你的琴音可见天地众生，让浑浑噩噩的我在黑暗中看见了光芒。可我既怕你离开，又怕你和我一样被永远囚在这里。其实称心一直未曾与殿下讲过我自己的故事。称心也曾有很爱自己的爹爹和娘亲，可高官贵胄的一句话，就顷刻之间要了我全家人的性命。这便是如今的天道。自那时起，称心残喘苟活至今，活得不人不鬼。太子殿下是这世上唯一对我好的人，只要殿下在，称心便什么都不怕。称心，从今往后，这里就是你的家，我定会为你报仇。这些年，我为乐师四处漂泊，就是为了找到仇人。太子殿下，我的仇，我想自己亲手报。等称心报完仇的那一天，太子殿下，你也一定会为我高兴的，对吧？希望那一日能早日到来。我离我的目标越来越近，可不知为何，那天你看向我的眼神，让我心中隐隐作痛。这一刻，我竟希望时间永远在此停留。可时间不会停留，我们的结局早就注定了。非礼成前为庶人，永求别世。